这观光列车长的2011年8月13号，彰化二手车站12:05，怎么就是3197次哦。原有573加上577，后里发车将三线，然后桥交转用百行圆了。在二水站，刚刚代币完三十元，谢谢各位。我下面干嘛专门多多订我们的，一级光明，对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